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各位介绍一分钟命理药品。那我们呢，当然呢，在居家里面或多或少有人会生病嘛，或者是准备一些呢医药用品。那其实呢，药品来讲的话，它本身就是一个不好的一个东西，不然的话你干嘛要吃药呢？你干嘛要用这一些药来帮你呢？敷身体呢？为什么？因为身体受伤了嘛。所以药品本身呢，它就是一个不好的一个东西。那这些药品呢，你不要乱放。你只要乱放的话，眼睛一直看到这些药品，其实自然而然呢，它就会影响到你的一个身体。所以呢，你们呢要把这些药品，不良的药品呢，把它集中放在一个位置上，然后呢，最好呢就是啊，不要第一时间可以看到这些药品，要打开柜子啊，这样子才看得到。这样子的一个情况下，这种药品呢，它就是一种煞。药品本身就是煞，因为就是生病才要吃药，身体受伤才要服药这一种的特点，所以呢，把这些药呢，把它放在柜子里面，不要让人家第一时间就可以看到，这样子就可以减少这一种药品的一个不良的印哈。那今天呢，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，大家下一次有缘再见，拜拜。